来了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等你很久了。哦，我这里有2个很好的那个料子，爸爸留给我们的，只需要5万块钱，想买2个鸽子呀。什么样的好料子呢？爸爸留给我们的那个红皮没有，拿出来看一看。好的。你们家里养的有鸽子吗？有鸽子呀，那个鸡啥的。哦，那里面养的都鸽子。是卖和田玉养鸽子，不过和田这边的鸽子贵的一只几十万都有。喂，老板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这个是我哥哥，拿出来看看。认识吗？认识，他说料子很好，我就转给他的视频，我是他的粉丝。可以关注一下我们，寓言说玉，手里面要有和田玉啊，包括你朋友呀、叔叔阿姨们呀，有和田玉的话可以联系我。好。老板说的很好。好的。料子拿出来看看呗。我想给大概我拿出来。行。我是每天看你的视频，哦，你说料子很好，我给你天天点赞。哦，我是你的很忠诚的粉丝，谢谢，每天看你的视频。谢谢，感谢你对我们寓言说玉的支持啊。说的料子特别好，我每天都看。2个料子用。哦，这2个料子放的有些年头的呀。哇，它这2块料子没有擦油，也没有打水呀，就一直这样放着吗？是。这是个黄沁的呀，这个你看上面还有一个巨红皮，料子老漆老熟，底下是红沁皮，料子不错呀，完整度也好。哇，这个料子是个玛丽艳的红皮白肉呀，黄白种，白度1.2，稀度过灯，这边带巨红皮，这边带鸿运当头的红沁皮，2块料子都是老漆老熟的料子，这一块白度1.2，这2个料子你想卖多少钱？这个2个8万给。我哥哥说太少了。好了。哎，他太真实了。哦，你哥哥比较诚实是吧？是诚实。我看你也比较诚实呀。这2个料子也是10万。弟弟听我的。卖的太低不行啊，没哥哥。 2块料子都是玛丽艳的一口气的玩料，但是你看一下这个位置呢，它上面有一点点小小的愈合裂，但是细度也不错，属于黄白种，白度1.2。像这个嘛是属于金包银的。2块料子，说实话，你哥哥嘛开价8万，开价吗？卖价？开价，卖价的话12万大概。开价8万，卖价12万，你都把我搞晕掉了。2块料子品相还不错。对，确实太好的料子这2个，而且是爸爸留给我们的。 没那么的就不行。2块料子想卖多少钱？5万下？1万。啊？1万。多少？不是，10万。我说错了。哦，你哥哥说8万，你说10万，你们2个商量好再。是的，这个不行。2块料子啥也不说了，2万5。太低了，老板东西敢说吗？这个啊。 8万。我看你们也想当家，哥哥也想当家，你们比较活泼一点，哥哥们看起来比较老实一点。你看这2块料子都不太白啊，这是一个金包银的料子。 也是属于红沁皮，像这一个只能看个2万下，这一块是黄白种，白度1.2，这个也只能看个2万下。你们把我叫过来了，我们不会糊里麻汤的出价，我是根据们和田玉籽料出价。那我们商量一下。那行，你们商量商量，要把石头卖掉养鸽子呢？其实养鸽子也是一种职业，在和田鸽子的需求量是非常大的，一个屠宰场1天的量都要1-2千只，所以说养鸽子也是啊，可以发家致富的。想卖多少钱吗？那我也听哥哥的话啊，给你8万。 2个5万下，8万太高了，看不到。哪儿看不到呀，老板？这么好的料子，而且还爸爸留给我们的。主要是料子嘛，皮质好完整，但是嘛，肉不白呀，它是属于黄白种。2万6。太低说的老板。那你说多少？6万5保证老板。2万8。太低说的呀，老板。这个好的，这个爸爸说的这个最好的东西，我放我上面。这2块料子，说实话，你在巴扎上也就是1万多一个，我们也能看上这2块料子，细度不错。料子好。 老板，你看皮子好啊！那这样吧，大哥，听我的弟弟。好，听你的。5万。2个一起的话，3万，马屋1万5，马屋1万5，2个嘛每一个1万5。就降低了，老板。你们把我叫过来，你肯定要相信我，我出价格真的是很合理，很合适。你这2个料子拿到巴扎上也是这个价，因为这种料子，你看它是黄白种，白度1.2，皮质好，就是皮质好，但是它不白。它要是能达到扬子白，这一个嘛10几万了。好宝贝儿，我觉得。这一个3万。这样吧，老板弟弟我们。 这边一会儿商量商量是吧？2个3万，2个兄弟还是比较实在的，但是我们出的价格还是合理。我们在和田穿梭在农村、玉龙卡车河、玉农家里面，还有玉石市场，还有一些小乡村，给的价格都是公平公正、比较合理的，要不然也不会有这么多阿达西把好的料子给我们看。我们在和田都是现金收玉，而且在和田几十年如一日。和田当地的看我们的短视频，然后联系到我们的。对于和田玉的知识，我们是相当专业。想卖多少？哥哥和商量好了，你也这么远的地方来的，我们也要给你面子。多少钱？你说吧。4万5给。4万5太高了，我没给你瞎给价。我要是乱出价的话嘛，我首先嘛先出个2万啊，2万2啊，2万3这样子。我看你俩兄弟们比较实在，而且嘛，我们也相信你啊，那个好说好就给你。2个3万块，可以的话嘛，我给你转账，好吧？你第一次我们合作，所以
我们没给把拿去打一个。行不行？你们商量商量。啊，我也是想收这2块料子，给你出的价也比较合理。你觉得给的话给，我相信你的。谢谢老板。手机。谢谢老板。好，给你付了啊。好，老板，收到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到时候愉快。好，祝你们养殖啊越办越成功。今天收获这2块料子都是来自马里岩地区一口气的精品玩料，2块料子都是圆点圆实不锈形，表面上的毛孔清晰自然，打开门一眼真，玉质温润细腻，料子老气老酥，纸型完整一口气，几乎无裂，无棉无瑕，料子的细度可以过等等，油性、脂分、糯度都非常不错，而且还带天然的皮色。像这一块呢是撒金红皮，带巨红皮，像这一块是属于红芩皮组成。2块料子的皮色由深到浅，过渡都非常自然，皮色形成于表面，像天然的一幅画卷一样美丽壮观。2块料子从它的皮色、完整度、细度、老气老熟度来讲，这2块料子也可以达到收藏级的标准。鸽子养的多了，我从您这边嘛买个几十只，好吧？没有，老板。好，你再见。好，慢走。好，拜拜。2兄弟也不容易啊，拿着石头变现养鸽子。其实养鸽子也是自己的一番事业。在和田呢，鸽子的销量是真的很大很大的。玉岩在这里呢，祝2兄弟呢鸽子厂办的是越来越好。当然，我们今天收获这2块马里岩收藏级的精品玩料呢，出的价格也是比较合适的。像这2块料子呢，无论是包金呀、收藏、佩戴都非常不错。玉岩出品必出精品，谢谢。